Which company this one? Huh? No supervisor. This one? 哎，老板，这个是你的工程啊？啊。今天是星期几，你知道吗？拜六啊，半天。对啊，可以半天咩？拜六不可以这样冰冰凉凉这样潮的啦。啊，没有一下子一下子。啊，我知道你一下子，我不可以睡就够力了。哦。但是拜六我们一起做半天。不，你们知道可不可以做，还是不可以做？有申请的。啊？有申请 MOM。不是申请 MOM， 把到考试知道他们恐怖可以做的。知道，因为楼顶都损耗，他有没有做？你可以帮忙一下，一下子而已啦，不严超了。一最后一个就好了。